大家好，成功有时候真的不是一个人的成功而已，而是包含了天时、地利与人和。一个人的单打独斗，通常都不会走得太遥远的。王一博、赵丽颖自然也不例外，他们的成功绝对离不开剧组剧本，也离不开贵人伯乐，同样更是离不开良友恩师。最后也是离不开观众们的视野和喜爱，以及粉丝们的爱心和祝福的。最近王一博的《风起洛阳》大火越烧越旺了，另外一边厢赵丽颖的《谁是凶手》也同样是迷雾重重，破人心弦。王炸姐弟联袂江湖，云端相逢，包圆了整个12月份的热度和亮点了。同时呢，也让爱奇艺数钱数到了手软，开心笑到了嘴软了。然而稍稍盘点一下的话，就不难发现，王炸姐弟各自参演的这两套剧集，即便这两个人自带的惊人的流量呈现出了喜人的上升的曲线，同样的也无法忽略掉各自的成功的要素。这些成功的要素虽然略有不同，却让王炸姐弟的成功如虎添翼，画出了一条最美的成功的曲线了。这不仅寓意着今年的脱胎换骨，更加寓意着明年的继往开来。如果您一路都在关注能量达人赵丽颖和王一博的话，您或许更加的期待他们能够开开心心的把握机会，奇妙的再续佳话，成功的野蛮得奖。那么热爱阳光和正能量的您，千万别忘了继续的点赞、鼓励、支持和示爱，并留下您满满的祝福和心愿。因为爱和陪伴永远都不是一句话，而是一份坚持和一个行动。或许谁都想不到的是，进入寒冬腊月的12月份，电视剧市场居然又迎来了春天一般的百花争艳的花开时代了。即便喜爱云斐夫妇的热情的观众们，一时之间也搞得遥控器左右开弓了，看的是一双眼花缭乱了，甚至偶尔还陷入到了选择困难症当中去了。由黄轩、王一博、宋茜联合主演的《风起洛阳》上线以来，就连续5天的荣登了豆瓣热度榜的头把交椅了，在收视方面也一直都是位列前茅。单纯从收视率跟热度上来说的话，这部剧集完全不输任何上星的电视连续剧。几乎所有人看了个开头的几集而已，都会纷纷的自动自觉的入坑了，无法自拔了。因为服化道太过的高级了，剧情太过的紧凑了，让人一点都不舍得快进或者说倍速。因为悬疑感十足，吊足了人们的胃口，而且节奏发展太快了，让人难以产生出尿点出来，观影的感觉相当的不错。那么问题就来了，在这个云匪联袂百花争艳的爱奇艺的时代，这部历史悬疑剧到底是凭什么破圈的呢？这个王炸弟弟又是如何在黑粉们络绎不绝的口水与责难当中继续云淡风轻承继说话的呢？话说《风起洛阳》讲述的是武则天时期黄轩所饰演的高秉烛，王一博所饰演的百里弘毅，以及宋茜所饰演的武思月，这3个不同阶层的人物如何联手破获洛阳谜案的故事。而这个故事本身，那些出彩的结构和曲折的编排，本身就是非常非常拉风的成功的钥匙了。而且这把成功的钥匙还是属于3合1的那一种。为什么新闻我会这么说呢？因为其一就是这个故事本身就拥有一大票的素质不错的群众基础打底了，因此该剧未播先火了。除了王一博自带的滚滚流量功不可没之外，一大波死忠的原著粉原本
就一直都在守株待兔的状态当中了。要知道，风起洛阳是根据马伯庸的小说《洛阳》改编而来的，而马伯庸的作品一直都备受大众的推崇和喜爱，尤其是雷佳音和易烊千玺联合主演的《长安十二时辰》，本身就是出自马伯庸的同名的小说，因此才有机会一炮而红的。而最近在院线当中热映的那一出《古董局中局》，依旧是这个厉害的马伯庸的作品了。长安十二时辰、古董局中局、风起陇西等等等等的作品陆续的出现，让马伯庸迅速化身成为了高质量影视剧的佼佼者，或者说代表性人物了。这些原本就冲着原著而来的原著粉的基础，确保了风起洛阳一开局就已经未播先火了。而且无可厚非的是，该剧的当中除了黄轩、王一博、宋茜这三位撑起主场的主演之外，配角的阵容也堪称豪华。咏梅的圣人，高曙光的百里岩，张卓的武幽绝，宋轶的柳然，张西林的柳湘，刘端端的东川王等等等等，几乎个个都是戏骨的存在，名人的荟萃了。简单来说，整部剧不论是主角还是配角，都有一定的知名度，或者说都有各自拿得出手的作品傍身，甚至有些人都是自带流量加成进组的。这无疑给该片提供了 A+ 的质量的保证了。其二，风起洛阳的节奏铺排的非常的棒，一张一弛，收放自如，让每一集都环环相扣，情节紧咬，缺一不可。相比其他的古装剧而言，风起洛阳最大的特点就是这种让人根本无法倍速，甚至斩首快进的超然的快节奏了。刚开局的那2集当中，就已经交代出了4件的事情出来了，这为后面的剧情做好了十足十的刚需的铺垫了。比如旁白说，自库里倒台之后，洛阳已经很久很久没有出现告密者了，但是镜头一转，一对告密者妇女就出现在了洛阳城了，而且背后还有人跟踪着，最终2人还是死在了混乱当中了。那么问题就来了，多年不见的告密者为何突然之间出现了呢？他们又是怎么样被人盯上的呢？这种的包袱瞬间便化成了硕大的问号了，让人欲罢不能。跟着呢，黄轩所饰演的高秉烛刚出现的时候，竟然是睡在了棺材板里面的。他一路跟踪着告密者妇女，在父女2人遭到劫杀的时候，高秉烛已经暗中出手了，结果还是没能阻挡父女2人命丧黄泉的悲催的命运。随着南市案件的爆发，唯一活着的凶手被关进了大理寺后，没想到深更半夜，高秉烛居然诡异的出现了。当时他狠狠地捅了凶手3刀，而且有意思的是，居然全部还都避开了要害。那么这个高秉烛干嘛要这样做呢？这些烧脑的各种的桥段，让观众的脑回路不断的短路了，因为根本就找不出头绪出来。接着轮到了王一博的百里弘毅上场了。告密者妇女来到了洛阳城之后，居然首先找到的就是这个百里弘毅，而且就在百里弘毅的面前，2个人继续的被人追杀了。这种情节上的张力让人压抑的连喘口气都已经感觉很艰难了，更谈不上脑回路的回路了。而百里弘毅除了是京城有名的美食家之外，还有一个工部侍郎的老爹。有意思的是，已经位列高位的百里岩居然要求自己的儿子，也就是这个百里弘毅，去跟刘家联姻。然而这个百里弘毅死活都不同意。
于是乎，这种先婚后恋的搞笑的剧情，让不少天生就喜欢八卦碎嘴的好事的观众们，实在是按捺不住看下去的欲望了。最后就轮到了宋茜所饰演的武思月了。在片子当中，武思月陪着永川郡主一道逛街，居然同时遭到了凶手的突然的袭击。于是乎，在武思月的高强武艺保全之下，大家伙安然的脱险了。于是乎，武思月给人的第一印象算是明明白白、敞敞亮亮的了，那就是武功高强，明辨是非。尤其是当被他哥哥武幽爵无端指责的时候，他居然可以不在乎武家人的光环了，而是选择去忠于职责，去保护圣人，去保护洛阳。这么样的一个人设和光环，让一种快意江湖的热血快感充斥了整个的屏幕。可以说，风起洛阳一上来就成功的带上了节奏了。仅仅是通过2集就成功的交代了4件的大事了，那就是多年不见的告密者突然之间出现在了洛阳城，结果呢还没有找到正主就遭遇到了袭击了，于是他们牵扯上了百里弘毅。而在告密者遭遇袭击的时候，同在南市的武思月陪伴永川郡主的时候，也同样遭到了不明身份者的袭击，而这一切恰恰好都被同样武功高强的高秉烛给看在了眼里。于是乎，调查告密者也就顺理成章的成功的串起了这些的主角了，同时也成为了摆在众人面前的首要的问题了。这种吃2餐上4菜的方式，让观众们实在是大呼过瘾了，也实在是放弃不下接下来的那些等待了。因为下一餐注定还有猜不到的那些好菜的。其3就是被问号不断充斥的各种强烈的悬疑感了，而且还是不断反转剧情的烧脑的那一种。风起洛阳最大的看点跟谁是凶手一模一样，就是问号，就是探案。可以说，如何去制造悬疑，如何去抛出钩子，如何去衔接处理，如何去反转剧情，都是悬疑剧的基础的亮点。而这部剧当中，很显然基本上牢牢地抓住了这些亮点了。从一开始的告密者的被害，到高秉烛为了查明真相主动的投案，进而引出了大理寺的陈觉。那么幕后的黑手到底是谁呢？随后在百里弘毅大婚之夜，百里家主突然暴毙而亡了。随后呢，被查出百里贪墨铜矿，于是乎吃瓜的事情告一段落了吗？答案是显然没有。虽然百里岩已经死了，但是铜矿依旧出现了缺斤少两的现象，从而继续引发出了追柳行的幕后的老板巽山公柳香出来。还没等巽山公开口，结果他又被人成功的灭口了。接着铜矿出现在了不良井，继续引发出了兵部侍郎宋良出来了。但是所有的事情显然还没有结束呢。这种一环扣一环，反转再反转的剧情，让观众们开始无比的期待最后的大 boss 的现身了。这就是一种甘心烧脑之余，让人欲罢不能的奇妙的感觉了。因此，从人物的设定开始，从剧情的发烧开始，王一博就一直都在跟着整个的剧情跑，而且还是紧凑的那一种密集跑。所以这个不打不相识的奇妙的探案组，如果大家伙携手同心，齐同协力，不掉链子的话，风起洛阳这部戏就能够让马伯庸的金字招牌再次的擦出火花了，再次的有望冲击来年的3大奖项了。对比王炸弟弟手握着堪称成功3合1的联手的好牌，王炸姐姐的成功的挑战就别有一番意趣动天的感觉了。话说1997年在新加坡中文真人秀节目才华横溢出新秀当中，常鲁峰脱颖而出，成为了当届的冠军了。
跟着呢，在2001年他约满新视之后，也就是新传媒的那个前身之后，就回中国发展了。之后呢，他就顺利的改名叫做长城了。改名之后的他就以长城之名接演了过半百的作品了。一直到今年的7月份，他宣布将名字改回大家都熟悉的那个常鲁峰了。说了这么多，他到底是谁呢？在最近一举扭转逆势，一直大热火爆的爱奇艺迷雾剧场，也就是那个承载着最大破圈希望的那部悬疑刑侦罪案剧《谁是凶手》当中，常鲁峰就是以长月之名参演的，而且第1集当中他就已经悄悄的登场了。该剧在去年8月份开拍的时候，常鲁峰就是以长城之名跟赵丽颖、肖央和董子健一道进入到了剧组当中了。常鲁峰在《谁是凶手》当中饰演了刑警队队长高鹏，目前而言他的戏份也真的不少。合共16集的《谁是凶手》当中，前6集当中常鲁峰就已经跟肖央和董子健产生出了不少的对手戏了。他在接受联合晚报访问的时候，大大方方的坦诚说，他会跟赵丽颖同样产生出不少的对手戏和火花出来的。因为众所周知，剧中的赵丽颖所饰演的那个深藏着不可告人秘密的心理医生沈宇，注定跟当年连环杀人案脱不了关系的。因此常鲁峰所饰演的刑警队队长高鹏，既然主要负责调查该起的案件，那么注定彼此眼神杀过电的戏份肯定就不会少了。因此常鲁峰同样是剧中揭开迷雾的关键性的人物之一了。说到这，重点来了，您或许没有留意到，这个常鲁峰居然跟赵丽颖早就有过眼神杀的过电了。所以说世事无常，都是一种因缘际会的奇妙了。话说现年34岁的头牌花旦赵丽颖，一路以来都接演过不少的古装偶像剧，因此这部《谁是凶手》堪称她小试牛刀的转型之作了。常鲁峰回忆说，他第一次跟赵丽颖合作就是在古偶剧《青云志》当中了。时隔5年，大家伙再度的对戏，真的是好奇妙的感觉。他认为赵丽颖在外形上没有任何的改变，但专业上就成熟了很多了。常鲁峰跟着说，大家只需回答一个问题，就能回答他是否能转型成功了。你觉得沈宇有古偶的影子吗？如果没有，他就是成功的。他接着表示说，自己在拍凶手的时候，完完全全只看到了一个沈宇，完全看不到赵丽颖过去古偶的各种表演的痕迹了。单凭这一点，他是成功的。这么样的一个评价，如果是影评人的角度，真的是没有那么的震撼，因为大家都是隔着一道屏幕指点江山的。这种的评价如果是出自一个老戏骨的嘴里，这么一种震撼就相当的明显了。因为这种震撼属于一种面对面的零距离的眼神杀所带来的那种震撼的感觉了。而且常鲁峰在提及拍摄过程的时候，还特别的透露说，无论是演员或者幕后的团队都力求完美，经常到了片场之后就开会讨论。他说，戏马上要开拍了，但可能1小时过去了还没有拍，因为大家还在讨论。悬疑刑侦剧的情节和台词的逻辑性要很强，不能有任何的疏漏。演员的想法就是很好的补充了，所有人都是为了让这部戏更好。若观众们看得出用心，大家的辛苦就没有白费了。这就是《谁是凶手》的幕后的小故事。其实
这同样也是赵丽颖成功的背后的小故事了。一点一滴汗水耕耘，每一个演员的成功都绝对不是偶然的。在这个老戏骨张鲁峰的眼里，赵丽颖不仅彼此搭戏过2次，而且前后的对比居然如此的强烈。除了赵小道的年轻一如往昔没有变化之外，他的演技则更加的炉火纯青，出神入化了。因为居然在老戏骨的眼里，赵小刀已经蜕变的只剩下腹黑的角色了，不见到以前的痕迹了。这种的褒奖在我们这些吃瓜人的眼里，或许感受没有那么的明显，毕竟还是隔着一道屏幕，隔着一道时空的。包括那些习惯信口雌黄的大 V 大号们更是如此了。而这么一个比赵丽颖大了整整1个年轮的老戏骨，居然如此盛赞一个后辈的演技的出神入化，而且还是如此简单扼要的完美的诠释了一种叫做成功的概念。那一种肉眼可见的前辈的厚爱、赏识、理解和支持，简直就是扑面而来了。新闻我除了深深的佩服这位老前辈的坦荡和胸襟之外，只想说的是，无需时日，云飞姐弟的新鲜的未来已经展开了画卷了，已经触手可及了。如果您听完新闻我的一番胡思乱想之后，同样很有感动，也同样非常佩服，不妨大力的在评论区当中打入成功在线，未来可及这8个字。因为自己说自己好没有用，粉丝说爱豆好也同样没有用。然而呢，当一位合作过数次的老前辈无私的盛赞、据实的夸奖这个人的时候，那么一种由衷迸发出来的真实感，已经把成功解释的再明白不过的了，再通透不过的了，您说对不？最后，您无论是喜爱赵丽颖还是喜欢王一博，或者衷心的祝福于斐夫妇炸 CP 依然能够命格重聚，野蛮的拿奖，都特别的欢迎您大力的点个赞、鼓个励、加个油或者喝个彩，因为您的所有的爱心、鼓励和支持，既是给出去的无形的能量，同时也是接过来的无形的能量。这些无形的能量可以汇集成为流动的长河，成为了浇灌天地人间的最大的能量场。这种能量场川流不息，从地上到天上，从天上再到人间，可以点亮了全部的黑夜，可以带来了所有的希望，更让施比受更加的有福了。赵丽颖、王一博都是活水流动的能量的输出体，您同样也是，您的爱和祝福更是汇集成为江河的每日的小溪流。所以爱就请全心的爱到底，说就请大声的说出来。同样的，我也热烈的欢迎您继续的点赞、鼓励、订阅、转发和支持本频道，因为这里面有爱、有光，也有盐。多谢您的一路的陪伴和宝贵的时间。